我们下面来继续讨论一下关于痰热与肺症的加减。那么对于痰热与肺症，如果是我们觉得它的这个痰热的情况比较重的时候啊，我们就有很多的这种清热化痰的药物供我们使用。比如说啊，在我们常用的药物里面啊，鱼腥草、金荞麦根，还有泽贝母、冬瓜仁啊、瓜蒌仁等等啊，这一些都是比较好的清热化痰的药物。第二一个呢，就是患者如果出现了胸部的满闷、大便闭结不通啊，我们知道肺与大肠相表里，如果大便的通畅，有助于肺的宣降功能的正常，所以说对于这一种情况，我们可以加通便的药物。那么在临床当中常常加的就是一个芒硝，我们这里也叫风化硝。什么叫风化硝呢？就是这个芒硝经过风化以后的这种情况就叫做风化硝。那么作为这个芒硝，它这么有两个作用。第一个呢是泻热通便、软坚润燥，就它的这个泻下作用还要弱一点，它有软坚润燥。第二个呢，它有泻火消肿。如果我们觉得这个力量不够的话，可以适当的加大黄。这是我们在痰热与肺症里面呢涉及到的两个比较重要的加减。在内生咳嗽的第三一种情况，就是肝火犯肺症所引起的咳嗽。肝火犯肺症所引起的咳嗽，第一个呢就是它的特点，它是呛咳、震咳，咳嗽的时候呢有面迟，患者同时常常感到咳嗽痰难以克除，或者是干咳痰少直稠。为什么会出现干咳呢？因为我们说肝火它的这个热势比较重，所以说呢它要灼伤津液，炼精成痰，表现为干咳痰少、面迟。患者呢情绪也是比较恼怒胸胁胀痛、口苦咽干等等这一些情况。另外还有就是这个咳嗽，它的症状呢随着情绪的变化而波动这一点呢可能我们要细心的去观察。色红、苔薄黄或者是黄少津液，脉呢是弦数脉，弦为肝病的主脉，数呢是热象，所以说呢由于肝火行经犯肺，表现为脉弦数。针对这一种症候，临床治疗以清肝泻火、化痰止咳。那么一个是清肝，一个是泻肺。所以说清肝的用的是带火散，泻肺的是泻白散，我们叫加减泻白散。那么这两个方子组合起来就体现了一个清肝泻肺的这样一种特点。内生咳嗽我们谈到了分为虚症和实症两个部分。那么作为实症来说，是以痰湿、痰热和肝火为主；作为虚症来说，主要是肺阴亏虚。所以说我们来看一下肺阴亏虚的咳嗽特点。通过这一点的学习，要为我们后面对肺痨的学习奠定一个基础。患者表现为干咳痰少，痰中带血丝。为什么肺阴虚会出现痰中带血丝？那是由于阴虚火旺，虚火灼伤了肺络，
而导致的出血，所以说痰中带血丝。由于我们这个肺脏是以濡润，所以表现为声音的嘶哑、口干咽燥食欲津液、口干咽燥。这是第一个就是阴虚咳嗽的特点。第二个呢是有阴虚的伴症。阴虚伴症我们通过我们中医的学习我们知道了，那么阴虚有潮热，有盗汗，有手足心热，这是我们常常见到的阴虚伴症。那么当然在这个临床上面呢，这些伴症不一定非要全部都要出现但是它有不同程度的这种表现。色苔与脉象主要表现为色红少苔，脉细数。治疗上是滋阴润肺、化痰止咳。代表方剂呢，沙参麦冬汤这是一个必须掌握的方子。沙参麦冬扁豆参玉竹干花合成方这个口诀是这样背的。所以说是沙参麦冬玉竹花粉，滋阴润肺以止咳。桑叶清清宣透，同时它也有止咳的作用，但桑叶的作用是比较弱的扁豆甘草培土生津这个人就是说因为这个肺脾的这种关系。由于是阴虚，所以说围绕以阴虚为主的这样一些加减就比较多但是这一些内容呢，我们放在后面的肺痨病里面，我们再来详细讨论它。那么关于咳嗽呢我们它的主要的辨证论治的内容呢，我们就介绍到这里。对于咳嗽怎么样去治，有很多的经验，也有很多的文章，所以呢，我们有必要呢对它的一些这个主要的问题呢进行一些讨论。第一个呢是这个关于咳嗽的一些主要的药物。一个呢是这个瓜蒌在临床当中用的比较多第二个呢是杏仁，还有一个呢是这个百部百部等会儿呢我们到后面的这个肺痨病里面我们再来详细的讨论它。这是第一个第二一个呢就是说止咳的问题对于咳嗽我们怎么样去理解止咳，怎么样去使用止咳。我们大部分呢赞成呢是通过驱邪宣肺来达到止咳的目的。那么对于久咳不愈存虚无实的，我们可以使用罂粟壳、五味子、款冬花等一些收敛止咳的药物来进行治疗。所以说对于这个止咳我们要有个正确的认识那么关于这一些方子呢都比较多了比如说这个白布丸方、白布煎方、九仙散还有这个蒋春华的解咳汤等等这些治法。这是我们谈到的第二个关于止咳的问题。第三一个问题呢就是我们要就是针对咳嗽，如果是久咳不愈我们该怎么办。因为在感冒以后我们说患者才能出现咳嗽，这个是我们患者来到我们的诊室里面来进行治疗。我们说在这一个阶段，那么叫感冒后咳嗽，多半是由于肺气是以宣降我们一般使用呢只是宣降肺气的驱散风邪的这些药物，那就是以止嗽散为代表的。但对于有一种情况，对于风去寒散热清
而咳嗽仍然不休不止者，那么就要考虑第一，有没有肩胛血，比如说肩胛有痰饮、有淤血、有饮食，甚至于有药物引起的。那么我记得我治了一个病人，也是咳嗽经过反复治疗呢，都是效果不好。最后就问他呢，他是在吃一种这种治疗高血压的药物。我一下想到这个可能跟这个药物有点关系，因为以前出现过这种情况，就是说你把这个药物停了以后，他就咳嗽就自己就治疗。所以说引起咳嗽的原因很多。第一，有没有去加到肩胛血气？第二，对于咳嗽时常的咳嗽，但是呢经久不愈的话，考虑到有没有脏腑的虚损。比如说这个患者饮食拉差、神倦，然后大便时常有稀痰，那么考虑是一个肺虚、脾虚的这种情况。那么这个时候呢，就一定要去这个仪器健脾等等这样一些治法。所以说呢，关于这个治咳的这些方药和一些经验，我们简单的也说一下。这个是呢一个咳嗽的一个病案我们来看一下咳嗽的病案。张某女40岁，患者1个月以前与家人争吵后出现咳嗽，呈阵发性，咳时面红，痰少直黏难落，咳时痛饮两胁，口干苦。1个月以来自服各种止咳化痰的药物，症状未见好转，色质红，苔黄腻少津，脉弦数。患者平素心情比较抑郁善叹息，喜欢叹气。那么通过这个病案实际上很简单现在我们对于我们本科同学来说，就是一定在学习完了中医内科学以后呢，就要进入临床的这个实习。临床实习我认为呢，要抓住有2点很重要。第一个是如何去问诊如何是询问病人。实际上问诊病人也代表了你的一种辨治的思路。第二一个呢，就是我们的诊治思路。这个诊治思路我们前面也谈到过了，就是包括辨证要点，包括治疗原则，包括分析论治的这样一种情况。那么以这个病案为例，一看这个女有40岁，中青年女性，平时情绪呢比较抑郁。那么这一种情况我们认为它是什么呢？肝郁的这样一个有肝郁气滞的这样一种病理基础。那么通过这个病案，我们首先要把它的主诉跟它搞出来。患者1个月以前反复争吵，那就是什么呢？有情绪不畅的这样一个诱因。我们说中医里面有外感6因之病，内伤奇情、饮食劳倦、房事不节等这样一些因素之病。那么这里就有一个情志因素之病，导致的咳嗽是什么呢？阵发性咳嗽，面迟，痰少直黏，同时咳嗽的时候呢，牵引2个胁来作痛。所以这样一看来的话，它主要表现呢就是一个咳嗽。所以说从疾病的诊断里面呢，我们要诊断它是一个咳嗽。第二个我们就辨证，我们说咳嗽分外感和内伤2种情况。那么这里我们看来的话，它没有外感表症，所以说它应该是一个内伤咳嗽。内伤咳嗽分虚症和实症，我们看一下它有没有虚症的表现。从后面的一系列的色脉来看，没有虚象，虽然有稍伤津的表现，但没有虚象。1个月的病程并不算长，所以说它应该是一个实症的咳嗽。内伤里面，那么我们看一下实症咳嗽里面分为痰湿、痰热和肝火里咳嗽，所以说这个里面看得出来是由于情志因素导致肝郁气滞，肝郁气滞日久化火，行经犯肺，
灼伤了肺经，导致肺气上逆而出现了肝火咳嗽。所以说肝火咳嗽的特点就是第一个肝咳痰少自恋，第二个呢是与情绪有着紧密的关系，不仅在它的这个表现当中，也表现在它的这个病史过程当中。所以说呢，是一个肝火行经的犯肺的咳嗽。带火散、泻白散你看这个方子桑白皮、地骨皮、知母、黄芩、清代丹皮，这是一派清肺热的药物。郁金、海河壳、青皮、陈皮、桔梗、甘草在这个里面呢，清肝的作用呢稍稍弱了一点那么关于咳嗽我们就讲到这里下面我们学习肺气病症的另外一个疾病，就是肺痨。肺痨呢，就是相当于我们现代医学所谈到的肺结核，它主要是肺结核，但是呢，实际上在我们古代对于肺痨的认识，它的范围还比较宽泛。肺痨仍然是我们临床当中的一个常见病或多发病。就现在而言，那么自从上个世纪50年代以前，我们国家由于经济条件不是很好，所以患肺痨的病人比较多，而且又没有得到及时的治疗，那么病死率也比较高。到了上个世纪50年代以后呢，我们国家加大了对传染疾病的这种预防与治疗，那么所以说肺痨的病人呢大幅度的下降。但是从上个世纪的80、90年代以后，逐渐发觉了肺痨病人逐渐有增多的这种趋势，而且现在的一些抗结核治疗的药物疗效并不是很好。这个时候通过了采取中西结合治疗来取得了一定的成果，所以现在呢对于肺痨中医仍然是一个行之有效的一个手段之一。那么从肺痨的这样一个概念我们看一下，肺呢主要是谈到了它的这个病位。痨者，久病成痨也。那么我们后面谈到的虚痨，所以说呢，就是由于多种原因或者疾病导致了一种亏损而形成的这种痨病，所以把它叫做肺痨。所以说肺痨里面它的含义，我们认为呢要抓住3层意思。第一层意思就是它的病因是痨虫。那么在古代对于痨虫的认识，那个时候没有显微镜也看不到细菌，也看不到病毒，不像现在我们就认为那么肺结核就是由于抗酸杆菌这个引起的。通过我们查痰图片在显微镜里面我们看得到。那个时候呢就发觉在我们一个村庄里面或者在一个聚集的地里面，这些病人竞相传染。那么这些竞相传染的东西呢，古代认为呢就是有鱼离之气或者叫鱼毒，但这个呢就认识到呢就是由于痨虫。这是它的第一层意思。第二层意思呢，就是作为肺痨来说，它是一种慢性衰弱性的这样一种具有传染性的病症，慢性衰弱性具有传染性的这样一种病症。
第三一点就是它的主要临床表现。当然我们知道肺主气是呼吸，如果是肺症生理出现了障碍，那主要表现为咳喘、呼吸的异常。所以说除了咳喘以外，我们说它有4大症状：咳嗽、卡血、潮热、盗汗，再加上这个病程日久以后，身体逐渐消瘦。所以我们同时又把它归纳了一下，我们就说把它叫做什么三性四症。三性四症，哪三性呢？第一就是有传染性，由蛲虫引起的；第二个呢就是慢性性，就是这个病程比较长，大多数患者出现逐渐发病，少数病人有急性发作者。第三一个特性呢就是虚弱性，那么主要是以虚弱为主。这种虚弱等一会儿可以从它的病因病理的演变我们看得出来，它主要是以气阴虚、阴阳两虚为主，由局部逐渐到全身的这样一个过程。这就是我们谈到的三性。所以说我们说肺痨有三性，另外呢就是说有四症，那么有的提出来呢有6症。我们先看4症说我们主要还是以4症，就是咳嗽、卡血、潮热、盗汗。那么对于这种肺痨的咳嗽，应该说它还是有它的特点的。一种是干咳是它的特点，干咳痰少，阵发型的呛咳，或者是持续不止，就是说干咳是它的一个特点。第二个呢是挪血，由于出血量的多少不等，表现不一样，轻者呢是痰中带血，重者呢表现为咳血。第三一个呢是潮热。什么是潮热呢？那就是午后逐渐到黄昏一直到晚上这段时间出现发热，然后在上午呢又正常，就是这个热如潮水一般这样来的，叫做潮热。那么这种潮热是怎么引起呢？它仍然是阴虚发热的一种特征。盗汗，睡着了以后出汗，醒的时候汗紫。那么这个呢就是说我们谈到的4大症状。那么我们说还有6大症状，6大症状呢就加上什么？一个是胸痛，一个是消瘦。但是以前有这种提法，现在呢我们还是大家一定要记住4大主症。这个在选择题里面是我们考试经常出到这个题，很多的症状你勾出来，同学有时候也要勾错第二一个呢在这个它的含义里面呢，注意的是它的病名比较多。根据传染性来命名的有丝柱、虫柱、传丝、鬼柱等。这个柱这个意思呢就是停留在那儿的意思就停留在那儿。第二个呢就是根据它的症状特点来命名的，骨蒸、劳瘦、急劳、劳在、肺痿疾、浮黏等等。那么这一些呢都是它的一些别名。那这别名出现在哪些呢？考试名词解释里面经常遇到，就这些。那么我们要掌握它，主要是为了我们方便阅读古籍的时候，不然你读到这个时候你不知道什么意思。那么我们知道骨蒸实际上呢是潮热的一种情况了就是这个形容发热就像骨髓里面蒸发出来的一样
骨蒸潮热。那我们再讲有个方子啊，叫什么呢？叫清骨散啊，就是针对这种阴虚发热的清骨散。还有一个呢，就是说有劳瘦有疾劳。劳瘦是形容身体瘦弱久咳不愈，疾劳呢是肺痨发病中急性恶化出现败症的情况。还有劳在，在者病也。那么这个名词非常重要啊，大家要标注一下，它跟这个肺痨的意思呢是划等，基本上是一样的。那么在很多的医籍里面，比如说我们说从宋代一直到晚清啊，用这个时候用的比较多。另外还有一个叫伏连，从藏于体内，连结易染，形成五脏俱虚的痨病。伏连，停伏，停留在那里，互相传染连结。那么也就是说，肺痨可以由局部到全身，所以说肺痨到后面出现全身变化的时候，跟我们后面所学习到的虚痨病啊要进行一个区分，因为这两者呢，它的病因病理呢还不完全一致。在了解了肺痨的含义以后呢，我们要大致的对它的历史原理进行一个简单的了解。我们认为呢，在这个历史原理学习当中呢，主要抓住几点。第一点就是说，抓住对肺痨的传染性的认识。对肺痨传染性以及症状的认识呢，应该是以外台必要。外台必要对本病的临床表现观察呢是非常详细的。比如说，他指出本病有骨蒸、烦躁、食无味、消瘦、盗汗、咳嗽等等这一些情况。另外他还说有腹中有块，脑后颈下两边有小结，这个小结我们叫蕊离，多则乃至五瘤等兼症。在症状以外，他也强调了它的传染性。他说传湿之后，莫问老少男女，皆有湿疾，乃至灭门啊。这就强调他的这个情况是很严重的。第二一点我们要抓住，就是在肺痨里面的这个原结部分要抓住治法的权利。治法的权利呢，重点有这么两本书。第一本书呢是单期新法的，就是滋阴降火法。由于蛲虫侵袭了肺叶，引起肺经损伤肺叶受到损伤，所以表现为呢是一个肺阴，最早呢是一个肺阴不足的这种症候。那么阴阳不能平衡了，接着就是出现了阴虚火旺，虚火上来了，虚火上炎。所以说单期认为呢，阴虚为根本逐渐出现阴虚火旺、气阴两虚、阴阳两虚的这个情况。所以说滋阴降火成为了治疗肺痨的一种主要方法。第二一种认识呢，就是医学症状里面提出了两大治者，一个是杀虫，一个是补虚这个杀虫呢就主要是针对蛲虫那就是抗结核治疗。我们现在以链霉素为代表的，还有利福平等等很多抗结核这种的药物。比如说我们有很多方案半年的这种强化方案等等很多方案。那么中医里面相应的也有一些抗痨的一些药物，比如说有这个白布这个就是一个抗痨的药物。第二个呢是补虚。除了这个以外，我们还要关注的就是
肺痨的第一步专注叫做食药神疏。在文献里面呢，我们主要呢就了解这么几点。下面呢，我们学习一下它的病因和病机。那么在学习病因病机的时候呢，我们认为呢，主要抓住它的这个发病的基础。第一个呢，我们说它的发病基础呢，第一个呢就是虚损是基础。这种虚损包括了先天性因素或者后天因素，以及我们这个人体在生活环境当中所出现的这样一些因素。但是我们说也有的身体并不怎么亏虚的这种病人，他仍然改邪，仍然出现发病。那么这个呢，就是说第二个呢是蛲虫的侵袭。所以呢，第一，亏损是发病基础，然后再加上蛲虫的这种侵袭。蛲虫侵袭以后，我们就要用蛲虫侵袭人体那所出现的这样一种病因病理变化，来解释我们说的4大症或者是6大症状。那么我们在这里呢，注意2个方面的内容。第一个呢，就是说从它的病性上来看，患者感受了蛲虫以后，最早出现的呢是肺阴不足，然后紧接着逐渐发展到阴虚火旺症。阴虚火旺症以后呢，伤及气虚，这个时候引起气阴两虚。那么由于阴阳复根，所以形成阴阳两虚症。所以说这个肺痨里面呢，主要分为了4个大的这样一个阶段，或者4个症型，就是肺阴不足、阴虚火旺、气阴两虚、阴阳两虚症。那么这是4个阶段，也是4个主要的症型。第二个，从脏腑来说，首先出现的脏腑就在肺脏，那么逐渐影响到脾。那么因为脾是后天之本，气血生化之源，然后由于这个肾为先天之本，内藏元阴元阳，所以阴虚最后要发展影响到久病穷逼及肾，就影响到肾。所以时间久了，从肺影响到脾肾。所以说呢，主要脏腑涉及到肺脾肾，早期以肺为主，日久涉及到脾肾。这就是关于肺痨的病因病机的这样一个特点。第3一个呢，我们要学习一下关于这个肺痨的诊断，或者叫侦查要点。第一点，临床表现。临床表现呢，有典型的，有不典型的。典型的临床表现主要是以我们的4大症，加上有形体消瘦、胸痛这些伴随症候为主。另外一种情况呢是不典型的，患者主要表现呢，一个是咳嗽，这种咳嗽呢我们说是干咳、偷咳。那么这个时候呢不怎么引起注意。第二一个呢是整个身体感到疲乏无力，当然这一点呢就是说我们要进行这个鉴别呢还是很困难的。那么这个时候呢可以考虑。另外一个诊断的依据呢，就是一个是既然是传染病，它要有一个接触的这个一个接触病史，就是与肺痨病有一个密切的接触史。那么再加上我们的理化检查，这个时候呢我们说可以诊断肺结核，那么诊断为肺痨。所以说呢，对于肺痨病来说，我们要知道现代医学的这个检查。现代医学的这个检查，那我们现在学习一个诊断学，学习一个西医内科学，
应该说对这个应该有一个了解。第一个呢是查痰，就是用痰的图片来找抗酸杆菌，但这种查痰找抗酸杆菌的话，应该是反复多次的，没有找到，不能排除它没有结核，因为这个痰液是我们随机抽取的一部分，并不是说你都能找得到，在我们病房里面经常有找不到的时候。第二个呢是做痰的培养，能不能培养出这种结核菌呢、结核杆菌呢？一个是这个查痰，一个是痰培养。第二一个检查，在我们临床上用的比较多的就是 X 射线。X 射线能够明确的确定病灶的部位、范围、性质，所以说呢，应该说这个是我们比较一个有力的武器。第三一个呢，就是牵制镜检以及血清学的检查。那么由于牵制镜它有一定的风险性，所以有的病人他不愿意做所以说呢，就是说在我们如果 X 射线其他方法能够诊断的时候呢，我们就不用牵制镜。除了这个以外，我们在临床常常用到的一个血层，一个结核菌素试炼。我国城市居民感染率高达80%，但是如果出现血层增块、结核菌素试炼阳性的病人，你也不出现他阴性的病人，也不能排除他没有患结核。出现阴性的话，可以肯定的排除，但是出现阳性的话就是也不一定一定能够排除。这是关于这个一些检查我们简单的介绍到这里。这节课讲到这里休息一下。